听健康生活会敌主委时间。那今天志伟特别邀请到呢我们台北医学大学附设医院睡眠中心的主任李信谦医师，李主任来到我们节目现场。Hello， 志伟好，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是我太太也曾经录过我打呼的声音，那个听起来真的跟我岳父打呼的声音有的比耶，那个真的你睡在旁边是会睡不着的，那我是不是要很担心或者是说我的打呼应该说打呼的原理是什么？是，其实打呼当然我们刚才有讲过说你跟我们的解剖的构造有关系了那很多人是为什么以前打呼都是开刀啊？因为我们那个嘴巴打开之后，我们会看到有一个我们常常讲叫小舌头，就悬雍垂，那这个就像一个簧片在那边震动，对，所以当我们的这个气道的管径变窄，比如旁边堆了一些脂肪啊或松弛啊，然后舌头往后塌的时候，那个气出来就会好像震动一样，就嘟打呼的这样子。那刚才志伟有学一段打呼嘛？我们应该也要效法一下，一般正常打呼这样，对，这个还好。那我们最怕的是听到那种就是他打不出来，然后对，就好像呛到一样。这个就是比较常见呼吸中止的一个现象。那就是说治疗呼吸中止，我们必须要我们面对它嘛，我们检测完了，那我可以去理解说我为什么要治疗它。就是您刚刚也有提到嘛，就是它的重要性。是因为治疗呼吸中止，刚才讲它主要是万病之源了那我们在说治疗呼吸中止，大概2个方面的目的。第一个，比较严重呼吸中止的人，可能白天就会很容易想睡觉，所以以前呢，甚至有人推动治疗呼吸中止是有关叫做睡眠公共卫生。怎么说？因为国外有很多那种重大的交通事故啊，比如说你想说这种想睡觉，如果发生在开高铁的啊，或者开那个客运，或者开大货车的在高速公路上出事，在轨道上出事，那就大事情。那他们真的统计过，就有很多重大这个交通事故其实都跟主事者的睡眠呼吸中止可能有关系。对，所以国外其实有很多的要求，有些国家甚至如果严重睡眠呼吸中止，它的那个驾驶执照是要定期的被检视啊。你有没有治疗？有治疗才能上路。我们都说罪不上道那我们这个说睡不上道。那当然也是。对。那第二个部分才是慢性病了，刚才提到那些疾病。是。那因为睡觉我们是让全身放松嘛，那也包括就是我们的脑部啊、肌肉啊。那甚至是您刚刚提到舌头上面肌肉的放松，这些，但是因为如果有呼吸中止的话，它是不是在睡觉的时候，这些其实都是没有放松的？对，它一方面就是说，因为我们身体会有自救的机制所以刚才讲说猝死那当然有些睡眠呼吸中止如果加了很多的疾病之后，它还是有可能会有风险。但对一般的我们所谓稍微健康一点的睡眠呼吸中止的人呢，他的睡觉看起来有睡，事实上跟没睡一样。因为他只要一塞住，那他身体就会反应就让我们的肌肉紧绷起来。我们总不会让自己呛到，然后没办法呼吸啊。是。所以我们常常在做睡眠检查的时候，发现说，这个人怎么一点深度睡眠都没有？但是又不是失眠，他又觉得他睡得还好。一看就是他每次只要一睡深肌肉就放松，舌头往后顶到就不能呼吸了，所以他身体只有不自主的就用力起来，对，所以那个睡眠就是完全没有修复性的睡眠。那所以也就是说，严重的话就是它会让我们的呼吸道阻塞，那就没办法呼吸。对，那如果他是一个人独居，那就完蛋了。对，就是如果他有一些很多共病的话，有时候真的会出现事情。不过大多数的状况就是一直在睡跟醒交替了，就是真的没办法深度的睡眠。所以我们刚才说为什么跟这个失智症好像打不到关系，但是又发现很大的关联。因为你一直缺氧对，一直缺氧，然后睡觉没有办法深层的话，我们的脑内的一些所谓的代谢废弃物排不出去，久了之后真的就是不但呼不过气连脑袋想不清楚，记忆力不好，对，那甚至严重可能导致失智。是这边有个数据啊，我想要跟主任请教，因为这样或许就可以解释。因为我们在睡觉的时候打呼啊，就是呼吸声偶尔会停，
10秒，嗯，所以5小时有5次以上，这个就算是睡眠呼吸中止了。对，刚才作为讲的那个，就是我们一般说，呼吸中止的医学定义，对，那定义，对啊，因为我们为什么要做睡眠检查？有人说啊，我就知道我这呼吸中止啊，我就治疗就好了，或者我就开个刀就好。是，我们现在认为说，你还是要做个检查，因为不同程度那它的治疗方式会有点不一样。对啊，我们现在的定义是说，不是有就是呼吸中止，因为正常人就像刚才昨天讲的，就是说，那个太累了啊，有时候也会打呼嘛，你去测还是会有测到几次的呼吸中止。但是平均如果1小时在5次以下，可以先放过它，小心就好。5到15呢是算轻度，就开始要特别注意了，控制体重等等。15到30是中度，就可能要考虑治疗了。30以上那确切时期，而且要赶快治疗，不然后面那些有的没有的病都会找上。对，我现在看到一个这个打呼有80%的几率是有睡眠呼吸中止，是这么高啊？对啊，就是它的管道是已经比较狭窄了嘛，所以到哪一个程度之后，忽然不能呼了，也是非常可能。但是到底是需要做哪方面的治疗，或是它的严重程度到哪里，还是要经过我们一般的所谓睡眠检测的流程啦。所以说其实我们聊到这么多，就是说怎么判断呐，然后定义啦，然后还有就是说打呼，它不见得就代表你是睡得好的。这些大家都要有一个警讯。那当然就是我如果一旦就是被确诊了，确定是呼吸中止，那我治疗的方式有哪些？那有分轻中重的治疗方式吗？有不同吗？还是说我就是一个方法就帮你把它解决，把它治好了？大家会很好奇。是啊，当然就很多不同的选择了。那以前想到呼吸中止，很多人就想到开刀。对，就说阻塞嘛，那开一开就好了，让它通嘛。对，但是我们的气道是肉做的啦，肉就会再长回来。对，所以开刀呢，如果没有慎选，或是说根据每个人状况做调整的话，其实它复发率，就是你开完之后，可能通个3个月之后又开始又塞住了。所以现在我们在医学的实证上呢，我们还是会先看它严重程度。如果是轻度的，比如我刚才说1小时听15次以下呢，然后白天没有什么困扰，那这个我们可以看有的人他可能侧睡就好了，有个人积极的减重，甚至有些人真的开刀是可以帮助的。但是如果是中度以上，就是1小时听15次以上，甚至30次以上，那你又开始有一些慢性的代谢疾病，高血压、糖尿病等等的，甚至白天已经那个昏睡到会出意外了。是这个大概目前比较首选的推荐治疗还是我们叫做阳压呼吸器。阳压对，阳是太阳的阳，对，它就阴阳或正负了，所以有人叫正压或阳压。正压呼吸器，正压呼吸器，对，因为那时候我刚刚不是讲到孔跳，它就是有一个正压呼吸器，那个是可以在自己家里面的嘛。对，那其实叫呼吸器，常常会有人误解啦，觉得很像是在家务病房插的管那种。是，其实比较不是啊，但是又没有好的翻译名词，所以正压呼吸器意思就是说，